夫妻同房，呼呼大睡，却因为打呼闹到打官司。43岁的吴姓妇人前年结婚，但因为老公常常打呼实在太大声了，所以拿起手机拍下老公睡觉的照片，还有录下长达47秒的影片。随后，吴姓妇人传给老公看，想跟他讨论打呼很大声的这件事情，但没有想到她老公气炸了。他告老婆侵害他的隐私，而检方也依照妨碍秘密罪嫌起诉吴姓妇人。无所谓啊，嘿嘿，无所谓，保护区啊，嘿嘿，这小事嘛。我会觉得有点受到侵犯吧，所以可能会先跟他沟通一下。因为我觉得重点还是在双方良好沟通啊。对，因为通常会告的话，一定是撕破脸，没有通过良好沟通，才会造成这个状况。很好啊，很好啊。为什么？打呼就打呼，然后怎样？一般民众轻松看待，但法院指出，吴姓妇人的老公是在房间内熟睡，房间具有一定的隐秘性，他应该不希望睡姿打呼给别人看到，认定房间内属于非公开活动。但吴姓妇人拍下老公打呼的过程，是担心他的健康问题，有正当理由，所以不构成妨碍秘密罪嫌，因此判决无罪。但她老公不服气，请检方再上诉，但最后遭到高院驳回定验。到底怎样才算构成妨害秘密的条件？妨碍秘密里面有个要件叫做无故啦。那如何认定他是无故？那像实务上就说，如果你是有正当理由的情况之下，就我们讲的非无故啦。这个妻子她是为了就是这个先生的身体健康，所以去录下他这个打呼的一个过程。那这个时候，这个地院的判决就认为说，这是属于非无故的状况。另一半打呼的确让人受不了，但同床共枕的夫妻为了打呼对簿公堂，夫妻间的感情也打上问号。东森新闻黄春景、赖正凯在台北市采访报道。